啊，还差个5块。微信收看5元。哎，小王几号？也是5块钱的。哎，刚才不是欠一个女的5块钱吗？她的啊，然后你的？5块钱。你的？微信收看来5块的。8号、9号呢？9号5块的哈。微信收看10号呢？10号3块啊。上面了。嗯，好。来10号3块，11号呢？11号也是3块啊。来11号3块，12号呢？没有了啊。这个案板撕掉可得逼死。我要用木的话，你就说吃进去木屑；用饲料的话，你就说吃进饲料。我放在手上切算了，你就吃进肉。有没有点关注？左上角点关注。这上面为什么不放葱花？懒得放，早上起不来。1斤多少？我这里1斤卖11块钱。它这个价格的话，它是根据各地的，各个城市的价格物价来决定的，并不是固定的。有的城市物价高一点，它卖的贵一点。这什么口味的？辣的、咸的？咸甜口的。咸甜口。让助理买个奶茶喝。助理上班呢，买啥奶茶？不买。1斤不是500克吗？哎呀，你说这不废话吗？就1斤就是500克呀。妹子要几啊？美女要几块的？3块。要3块的啊！好，稍等一下。微信收看3元。3块的哈，来3块的。他来了，你叫我。行。今天赚多少了？今天卖了10来张了吧？从开张到现在，还正在做呢，把这张也做吧。哎呀！美女要4块的哈，稍等一下啊。微信收看4元。来4块的。美女要几块的？